玩具啊？啊，你不知道吗？这些都是江南教会要送给大家的今年的圣诞节礼物啊！这么多？真的，而且不止这些哦，现在台面上已经放满满了，还有很多隐藏的玩具没有放出来。该不会后面那把刀也是吧？这把当然也是喽。江南教会这次2022年圣诞节礼物真的超级大方的，给大家看一下这把有多大。哇，抽中！啊，而且它还可以发出声音哦，雨随天缘音柱的大刀。嗨，我是美味蟹堡。嗨，我是阿月。在今年的12月啊，从12月1号到25号，每天星期一到星期六的晚上8点，我们都会在线上跟大家一起直播开箱这些玩具哦。然后礼拜天啊，非常特别，中午12点，我们会在迦南教会现场开箱，超级期待的。每天都会抽出1位幸运的观众朋友，然后可以将我们开箱的玩具带回家。哇，这太厉害了！这期间呢，其实是待降节。那什么是待降节呢？大家应该很好奇，其实就是在圣诞节准备的前夕哦。这前几个礼拜都是要待降节，前4个礼拜呢，将会点这个紫色的蜡烛。为什么要用紫色呢？象征着庄严跟尊贵。然后每一个主日呢，点的蜡烛分别是象征着希望、信心、喜乐跟仁爱。第5个礼拜将会点上一个特殊的白色蜡烛。那它就是象征着基督是世界的光。除了每天都有圣诞节礼物之外呢，我们还会有牧师给我们的经文哦。经文真的超可爱的。哇，真的好好奇牧师怎么把这些人物角色、动漫相关的背景跟经文结合在一起，感觉会非常有意思。因为你要知道，每一个动漫角色它里面的意义都非常的深。那请大家一定要持续关注我们哦。我们12月见，拜拜。拜。啊，又是1年1度的圣诞节啊！每年的这个时候都好开心哦，今年也要一起开心啊！啊，我知道了，我们去找部长去玩吧。部长，干嘛啦？走啦，我们出去玩。去哪里玩？外面很冷哎。你看我们家有火炉，还有暖暖的被窝，在家睡觉不好吗？你1年365天，你天天都在睡觉，你该出门了啦！而且啊，圣诞节我们一起出去玩，好不好？你要去哪里玩啊？而且出门逛街又累又花钱。不会，我跟你说一个地方哦，它叫做梦幻圣诞。梦幻圣诞，跟你说，那是一个圣诞节的义卖市集哦，而且晚上还有别的晚会，还有换礼物哦。那是什么？以物，来，以物念3次，念快。以物，懂了吗？懂了。很好，你也有那个门票了。只要带着对你来说很有意义的礼物来跟别人交换就可以喽。那我是不是可以用我的眉毛换到一座充满蜂蜜的大房子呢？首先你要有眉毛，你的眉毛看起来像修上去的。尊重哦，你自己还不是一样？有梦最美，带着对你来说很有意义且愿意跟别人交换的礼物吧。是什么时候在哪里举办呢？是什么东西掉进来啊？好像是玩具哦。那我们来开箱看看吧。导演，你开的有点久哦。哦，好可爱哦！那我们继续吧。你是谁？你是谁？我是99学长喵。喵。哎呦，这敢是你的声？哦，不是啦，这不是重点啦，重点是你为什么来这边？哼哼，你们是不是想知道这个活动的时间和地点啊？我就报给您知。2022年
梦幻 Christmas 市集 Dreamy Christmas 就在12月24号中午12点到下午5点的圣诞市集，以及晚上6点到8点的梦幻晚会，都在迦南教会中华路49号，还有33号2楼。好期待哦，好期待哦！我要赶快去挑我要交换的东西。好，但不可以是眉毛哦。哎，郑重，等等，哎，你一起走吗？ Let's go！ 走吧。走啊。哎，帮他一下啊。哎，学长你好壮哦！哎，怎么那么多玩具啊？你不知道吗？这些都是江南教会要送给大家的今年的圣诞节礼物啊！这么多？真的，而且不止这些哦，现在台面上已经放满满了，还有很多隐藏的玩具没有放出来。该不会后面那把刀也是吧？这把当然也是喽。江南教会这次2022年圣诞节礼物真的超级大方的，给大家看一下这把有多大。哇，抽中！而且它还可以发出声音哦，雨随天远音柱的大刀。嗨，我是美味蟹堡。嗨，我是阿月。在今年的12月啊，从12月1号到25号，每天星期一到星期六的晚上8点，我们都会在线上跟大家一起直播开箱这些玩具哦。然后礼拜天啊，非常特别，中午12点，我们会在迦南教会现场开箱，超级期待的。每天都会抽出1位幸运的观众朋友，然后可以。阿和，石田大和，对，跟他的架步手，没错，他可是谈联数码宝贝连续3次的人气王。哇，他的个性是什么？他会赏乐器，又比较不会觉得是自己一个人。觉得孤单最好的，其实陪伴的人就是小朋友，让我心情很好，这样子度过。好紧张哦！哇，终于，恭喜郑重，你从第1集就进来嘛，对吗？哈，对，也好，拍5个手掌。圣诞欢乐颂，开箱惊喜圣诞礼物。嗨，大家好，我是美味蟹堡。哎，我是阿月。今天我们来开箱，也是非常漂亮，我觉得是漂亮，然后很精致的一个公仔，很适合放在办公室。我觉得看到它就会非常心情非常愉悦，然后很疗愈。真的。那我们就来直接看到它的这个外盒吧。哇，这次又是精致盒子系列哦。对，透明的，而且它盒子有点大。真的蛮大的。然后啊，它盒子啊就可以看到里面哇，美人鱼，我们今天的主角。然后整个都是有点那种蒂芙尼绿色的那种质感，非常的漂亮。那我们直接来把它拆出来吧。哦。所以它这个啊是小美人鱼，然后它是故事版，非常特别。它故事是因为它后面有一本故事书，有点像童话故事里面。有点像小美人鱼从童话故事里面跳出来的那种感觉。我觉得小美人鱼是我们这个小时候对我影响最多的这个影片，因为我对它最有印象。每个人都超喜欢小美人鱼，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它的那个设定我觉得真的很有趣，就是人跟鱼变成一起的。哇！旁边呢还有这个它的配件，然后是那个海鸥跟比目鱼，配件都做的那么细致哦，对，连在一起的。哇！然后是可以，等一下可以插在旁边。打开来了，打开来了。哇！真的，这个开的蛮容易的哦。对啊，哇！你看各位，哇，太壮观了吧！喜欢哇，这个就是它的那个小美人鱼，它那个海报常常看到的那个经典画面。对，这样子。对，然后这样跳出来的那种感觉，它刚到这个陆地上，对，然后呢，它可以看到这下面，就像那个里面的那个反派那个电鳗的小跟班，这边有2只电鳗隐藏在海底下面，有没有？而且还有海星就是旁边这边还有贝壳，没错，超漂亮的，很细致哦。对啊，小美人鱼她很单纯啊，她就为了追求自己的这个梦想，就是能够成为人类，哇，然后就奋不顾身，就是想要。就是来到陆地上面来去见他心目中的王子，对，
但是这个过程中就会有很多人想要去阻止他什么的。对，他的这个故事也是相信很多人也有自己的梦想，对，很多人也有自己的梦想，然后想要去追寻，但是这过程中一定会有很多困难。那小美人鱼呢，这个故事很鼓励大家去看，真的是非常的好看又好听，因为它里面的那个唱歌主题曲超厉害，超感动。对，好，有没有看到她的这个红色的这个头发？有没有很厚飘逸？这个小美人鱼她的头发也是她一大特色哦。然后就是她的很厚，比起其他的公主来说，对。然后她鲜红的头发呈现的颜色，有没有？超级到位，颜色超漂亮。对啊，其他地方都没有红色，就只有这边有一个超大红。然后它后面这个叫什么海浪那样蹦那样打起来的感觉，那个非常生动。你看从它后面，而且都是做那种立体的。对啊，它是整个粘在这个故事书上面，感觉像是你再看一看故事书就突然变成4D， 然后跳到你眼前，有没有？然后下面还有写这个小美人鱼的这个片名哦。我觉得这个上面写迪士尼啊，这个感觉就真的是把时间暂停，然后你从荧幕就把它拉出来，然后放在家里的那种超生动的 feel，然后它的岩石啊什么的呈现都非常的棒。而且我觉得它的那个尾巴，它的那个颜色是会有点那种闪闪亮亮的感觉。而且我觉得它的一致性非常棒，因为其实这边它的这个故事书啊，我以为会是那种写字，对吗？但它不是，它是直接完完整整用一个背景，真的。我觉得用背景的好处就是真的更融入到当下的那种感觉。而且我觉得它很厉害的是什么？它的背面啊，一般我们不是比较不会看到背面嘛？它的背面有没有像真的书？超像的，有没有皮的那种感觉？对，很精致。我连摸起来都有点难想象，就是感觉好像真的皮哦，它的那个触感好像哦。但是它是 PVC 没错啊，因为通常应该很难会去用真的皮来去做。然后啊，它的这个镀金的质感让它真的是很像一本那种精装的那种书籍。对，哇，真的实在是太漂亮了吧！整体颜色也非常的一致哦。还有它这个有没有？这个图文啊，很细耶，给各位仔细看一下。哇，这个真的是连我是男生我都想要带回家，好好摆着。对，那重点是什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洞。我们就是要把它的配件给装上去。对，刚刚说的配件。对，它就是一只海鸥。对，海鸥，它的好麻吉朋友，岸上的朋友，也是帮助它去人类的道路其中之一，很重要的角色。对，然后还有它开场就出现的小比目鱼。他们两个是连在一起的。对，配件做的那么精致，还蛮不容易的。所以它呈现的就是一个这个海鸥啊。它带着小比目鱼飞的感觉，因为小比目没办法上岸嘛，它就只能靠它来。它都不用呼吸吗？呼吸困难没关系啊，卡通不能太认真，对不对？就是要有这种梦想，我们才会有成就这伟大的作品。对，你看哇，这样飞起来的感觉非常生动。哇，对，那接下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卡榫的结构，我们就直接把它安插在上面就好了。对，这样子，轻轻的。把它扣上去就可以。对，它扣上去，它轻轻扣上去，其实就会蛮紧的。稍微往里面转一点点，对，好，基本上这样就大功告成。哇，这样更逼真了，而且更生动。对啊，你看，原本那边是空的嘛，然后结果装上去，你看这样旁边都看得到，更漂亮了，超级漂亮，而且它是整个有没有？整个完完全全突出这个故事书的，哇，感觉好像真的飞出来的感觉。我觉得这真的超赞。天啊，真的是太有 feel 了吧？哇，整个感觉我看这个画面，然后那个主题曲音乐都出来。真的，像我也是有一个非常有梦想的人，就是成为一名导演哦，所以常常就用讲故事的方式。那我觉得像我这种创作人，我就会非常需要这种创作的这种灵感，灵感跟那种就是激励人心的这种时刻哦。对啊，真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的牧师，很期待今天的分享跟祝福。Hello， 大家晚安。哇，我看了这个小美人鱼，我没想到罗越导演也跟小美人鱼这么深厚的连结。其实罗越导演，我在11年前就认识他，那时候他还在读书哦，那时候他梦想还没成真哈，但今天他已经梦想真的成真。
这11年来，我看他一步一步哈真的是经过很多，真的经过很多，不是一路顺遂哈他的梦想也很激励我。你去看他的电影就知道哈，他真的是一个努力的年轻人哈。好，那我们今天呢这个小美人鱼她用了什么来换他的梦想呢？我等一下也会让大家来回答哈，你要好好想一下哈。好，这个小美人鱼其实她梦想就是我可能没想到的她可能超过我能够达到呢，才叫做梦想哈。那有时候差很多的跟我预期都不一样的，我们有时候真的是不是惊喜我们可能有时候是惊吓是吧所以今天呢我们用代降节耶稣诞生这一位几千年来犹太人从几千年以前就期待有一个拯救的救世主君王来降生在这世上，竟然是降生在马槽，因为这种玛利亚透过圣灵所怀孕的透过玛利亚的肚子所生的这个她的妈妈竟然没有客房让她居住竟然是在一个马槽里真的超过大家想大家都吓坏了这也不是犹太人他们期待，所以他们不承认这一位耶稣的原因之一就是他出生太卑微了就在那个很臭的地方，马槽可以讲就是马厩所以有时候我们人真的是很有限给我们太好的我们也惊吓给我们这个超过我们的我们又这个惊喜有时候是惊吓真是人有的时候我们真的是很需要有一位比我们更强壮的连接那个比我们更强壮，让我们稳一下不然我们的人生有时候真的是会摇晃来摇晃去但没想到说这个摇晃来是让我们的生命是可以更精彩的我们今天就要来连接来看小美人鱼在她生命中也有让她惊吓的。原来她看这世界人美好的人，尤其呢王子他有脚，所以他也很想要有脚但他让他惊讶跟惊吓的是有一个人愿意给他脚，而给他脚的这个女巫呢希望用什么来跟他交换。好，所以请我们提出在留言板这个女巫她要用什么跟他，也就是这个小美人鱼要拿什么出来，然后拿什么出来，然后他要换得什么他拿有很多人讲了他要拿什么对大家都知道要拿他的声音换脚谢谢。好今天很多人讲可见大家都有看好，来，所以我们就要来请我们的同工有写是双脚拿脚来换拿声音来换脚的拿声音来换脚的都来编号好吗？好，来拿声音自己所有的来换脚的。第一个是菊芳是吗？对不起，那个字很小，我看不看。第一位1号是菊芳，2号是盛忠，3号是一珍，4号是雅芳，5号是雅芳，5号是玉荣，6号是罗毅，7号是雅婷，8号是玉荣，都已经上来了吗？都上来了吗？都有了吗 ？OK， 好请大家在我讲话的时候有人举手是不是？美君有什么事吗？请你看一下，我们会从你刚刚回答当中美君是不是？这里面有美君吗？美君你举手有什么事吗？请会在这里
美君，你有举手？请问有什么事吗？你请开麦克风。启修，你好像麦克风请可不可以帮我先关起来？好，请问美君刚刚举手，请开麦克风。声音啊，对，有声音，请说，什么事吗？是不方便打字，你不方便打字是吗？对，好，那请你说，他用什么去换？哈？哎，你的声音也不清楚哎，请问有人有听到吗？他刚有回答声音。哦，有回答声音，好，那我们也把美君放上去好吗？好，请大家都看一下哦。你的名字有在里面吗？我们要抽3个，我们要抽3位，然后等一下会用转盘抽3位，然后我们要请你来分享啊，请你来分享什么呢？你有没有过什么经验是超过你的预期的？超过惊喜也是超过你的预期，惊吓也是超过你的预期，那你后来怎么面对？我再说一次，就像刚才这个罗越导演他所分享的你有没有经验到你所那个麻烦美君先把麦克风可以关了，因为我们刚刚有听到，谢谢先分享一下，在你的过去的生命里面有没有过经验是你已经超过你预期的那你怎么去面对？不管是惊喜或惊吓，这样可以吗？超过你预期的，那你怎么样去面对这个经验呢？像音乐牧师就来分享我从上个礼拜的4，我这个右边嘴巴，如果认识我的人就知道我这边这个是肿起来4天，到现在已经1个礼拜超过我的预期那我怎么去面对？我就知道说我需要先停下来我需要缓慢到这个我的生活的步调也趁这个机会来思考明年度我要怎么样子一步一步的走，类似像这样子的分享，3位好吗？好，那我们就要来转出3位要请你分享然后3位分享完之后，然后陈玉龙打到2次陈玉龙的名字打到2次，好，玉龙打2次，对，好，请再帮忙看一下有吗？对谢谢提醒没有的也请你来提出来OK， 那我们会转盘3个人，那这3个人请回答之后会再转一次，就是今天得奖的。好，来，那我们就请同工来预备哦转盘把这3位的，我们要抽出3位来，请转盘。来转出来，我们3位来分享。第1位，好，我们请罗越开麦克风，美君跟玉龙预备好，请说，还要开镜头哦。好，超过预期的经验是，就我之前有一次是因为我自己有些状况，然后我有做休学这样，然后我其实会觉得可能我爷爷奶奶不会很接纳，然后可能会有一些责备。对，但我没想到，就是我后来有一天也是鼓起勇气跟他们说的时候，他们反应其实是跟我说，就是很尊重我自己的选择。那如果我之后要就业还是要回去读，他们都支持我，都很超乎我的预期。对，那我也是很感动，就是原来我是被支持的，就是不是被他们责备的这样。谢谢你的分享你有一个很能理解你的这个爷爷奶奶祝福你，你有勇气面对他们，我觉得这个是最棒的不要让他们后来才发现这个很遗憾好，谢谢。那第2位美君，请开麦克风还有镜头。美君，请开麦克风跟镜头。
我们第3次哦，哈，因为我们可能没办法等哈。美君，请开麦克风跟镜头。刘美君，你麦克风还没打开。美君，你有在讲话，但是你麦克风没开哦。没有办法开啊，也没办法写，那这样就会很抱歉哦，哈，你可能要把那个器具，你可以请我们可能要预备好哈，那你就用写的好不好啊？有听到但你可能因为我们这个就是你必须要分享哈还要你要开这个镜头哈你要选择要用说的或用写的哈。好，那你先预备一下，我们下一个请玉荣请来，请开镜头跟麦克风，谢谢。要不要？大家好。嗨，你好。哇，外面下雨啊，会下雨。那我等下再关起来。玉荣，请开镜头。我要说的是起，然后你看小猪这么小的。生日的瞒着我，他们都做了饼干。然后呢，第2天我下楼的时候就看到了好多饼干，然后就是很开心。然后呢，就把它带去学校。带去学校，哇，是哇，跟别人分享，那心情是怎么样？谢谢你愿意分享哦，太好了哈，那个祝福你，因为你是一个祝福别人、跟别人分享的人哈。好，我们谢谢你的分享。好来，那个我们要给美君，请问你预备好了吗？声音吗？请说，有声音了，请说。有，请说。我会把家里小朋友穿不了的东西，会分享给偏乡地缘的小朋友。请问你知道我们要分享的题目是什么？我们是说你有超过你预期，不是你预期的，你遇到超过你预期的事情，那你怎么面对的经验？超过你预期的，超过预期，不是你想象到的惊喜或惊吓，那你怎么面对？超过预期就是小朋友费用超过预期的。你说小朋友，那你怎么我的预期？那你怎么面对他？只能跟老师沟通吧，就是分析吧。是，就是去面对哦，哈，好，谢谢你，这个不放弃哈，我知道你可能这个不管手机不是那么方便哈，但你还是没有放弃我要谢谢在场很多人在等你哈，谢谢大家，这不是真的超过我们的预期，因为现在已经21分了哈，我们应该10分就要结束了哈，也谢谢大家愿意陪伴我们一起编织很美好的这段时间，好谢谢你的分享，好，我们要放在我们的这个转盘呢哈请我们同工把3个美君还有罗毅还有玉荣哦哈，好，那我们倒数哦，这是都有了哈，好，那我们用倒数的看会是转到谁上帝要给谁这一份礼物哈，好，来5哦，5、4、3、2、1，转。哇哦，哇，越来越快哦！谁呢？哇！我们恭喜美君，你真的辛苦了哈！我们恭喜你，你有看到吗？是你得奖哦，
你得到这个小美人鱼，恭喜你啊，请你啊注意，这个礼拜天要来领奖啊，要来那个中华路49号来领奖。上帝祝福你，也祝福大家啊！玉龙明天再接再厉哦，哈，罗毅也是，还有每一位都再接再厉。让我们虽然很多事不是我们能够预期的，超过我们的预期，我们所求所想，但这位上帝是祝福我们的哦，是让我们惊吓会变成惊喜的啊！好，平安，拜拜，晚安。明天周末，嘿，等一下留下来，其他人先离开。美君，等一下先留下来。好，美君有留下来了哈。好，晚安，雅芬。美君，请留下来哦，哈。Hanging lights on the front door, it's my favorite time of year. Pull a